我看得出来，他特别热爱这个事业，那是他心中的梦想和追求。对，他放弃自己的梦想和追求，他心里一定有特别深的痛苦的地方。而在这力量中，最强的就是你，青梅姐，就原谅一位吧。只有你原谅他，他才能够走出阴影，他才能够去接受周围的事物，找回自己。而且我相信，你原谅他的那一天，也是你重新开始生活的那一天。不要再这么痛苦地活着，不要再惩罚自己，惩罚义务，惩罚所有爱你的人，好不好？也许你说的都对，可是很多事情说起来容易，可做起来难。不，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事情，只要你肯努力，就一定都能做得到的。真的，我相信你。笑笑，你是个好女孩，真的。青叶姐，谢谢你。身边所有的人现在都不相信我，只有你肯这么听我说话。二姐。二姐，这个给你。这什么呀？给张瑞的学费，我算了一下，应该可以到他高中毕业了。你拿回去吧，二姐不能要。二姐，你拿着，这钱我不是给你的，是给孩子的。玉文，我知道我想卖房子，你心里不高兴。我也知道爸妈还有你们这些兄弟姐妹都在想办法帮我，可是我也不能一辈子都靠你们呀。我也想凭自己的本事赚点钱，这样才会让自己家里的日子好过一点。二姐，你别太着急了，你下岗不是还不到1年吗？而且现在农民也在搞旅游开发，想找事做，机会肯定是有的。你烧菜烧得那么好吃，可以在老街上找一个合适店铺，把它盘下来，自己开个小饭馆，不是也挺好吗？你想，老街上的房子那么贵，我哪里租得起啊？这样，你看上哪儿，你告诉我，本金我给你出。就算我借给你，等你生意好起来，你再还给我。等爸回来，我跟他商量一下，反正爸就在旅游公司工作。也可以帮你看看有没有合适的地理位置，你看行吗？他肯定能答应我。好。好了，那你忙吧。二姐，以后你有什么事情需要帮忙，就叫我吧。你是在怪二姐心疼楚笑笑了吧？没有，反正我这次回来，在家里我闲着也是闲着呀。玉伟，我告诉你啊，笑笑她是你租来的，现在是不是骗子还不知道呢。况且你也不是不知道，她在富阳还有一个有钱的男朋友。我跟你讲，你要搞清楚啊。她这次手伤得很厉害的。你回去跟她讲，而且不要她来干活，她自己要来动手动脚的，那我也没有办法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什么事啊？尚小田已经告诉我，你替楚笑笑还了5万块钱的事儿。我给你打电话是要提醒你别再犯傻了啊！那个楚笑笑把你的事儿
搞穿帮了，你不找他赔偿已经够意思了，你还替他还钱？哎，我见过冤大头，没见过你这么惨绝人寰的。哎，我是不是提醒过你，对那个楚笑笑你得小心谨慎？有完没完啊你？我这已经够郁闷了，你还给我添堵啊？我这不也是形势所迫吗？我不这么做的话，他就被那2个追债人给带走了。那也是他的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说实话，孙一伟，你跟那个楚笑笑在龙门这么多天躺在一张床上，就什么事儿都没发生？不该发生的都没发生。不该发生的，到底什么不该发生的呀？哎，那楚笑笑不会因为你们俩有什么事儿拿这个讹你吧？你怎么这么庸俗啊你？我庸俗？哎，那你的意思是人家高尚啊？哎，我说孙一伟，你到底什么情况？刚刚还说他是个骗子，现在又处处维护他，你们俩现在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你行了吧你啊？正经事一点问不了，在这跟我嫌七嫌八、啰里啰嗦的，我没那时间。挂。喂，又挂我电话，那个。你这个电话打的时间可够长啊！哎，什么电话非得跑到外面去打啊？是不是又跟你男朋友在密谋下一个计划呢？随便你怎么想，我去3姐房间。你那书还没写完吧？是不是今天又有新的篇章了？这次这篇章能卖多少钱啊？奶奶，笑笑啊，你这是上哪去啊？啊？没有，我不去哪儿，我在找东西。找东西？找东西拿电脑包干什么呀？挺重的，快放下，放下找啊！哎。哦，对了，笑笑啊，让我看看你手上的伤怎么样了啊？哎呦，怎么还有冻疮啊？哎呦，笑笑啊，我们这里啊是个乡镇，条件不好。哎，你来了没几天啊，又是受伤又是生病的，真是委屈你了。不，奶奶，这都挺好的，是我自己不好，是我不懂事儿，我做错了事情，我不委屈。还说不委屈？你看看，你眼泪都快流出来了。一伟啊，是不是你又欺负笑笑，让他不高兴了啊？没有，奶奶，他没有欺负过我。真的？你不要替他说话啊！他要是欺负你呀，你就告诉我，奶奶帮你做主。你知道吗？在这个家里呀，奶奶是老大哎。我知道，奶奶最疼我了。我没有替她说话，奶奶，她真的没有欺负我。